嘿嘿，今天你们让我偷懒一下吧，我已经连续剪3部片片了，刚刚在剪出国库存还有1月21要出的片，还有祝你们新年快乐哦。你们看的头可能会有点晕，如果你要先退出的，先按个赞和订阅吧。最近一直疯狂剪片啊，还有我中屋破500粉了，寒假乐翻翻。最近出片量会比较多，因为寒假我比较闲。不打扰你们了，你们先看吧。我有跟福拍一部闺蜜接歌的合作片，我应该会当出国库存。拜拜呀。